今天影片开始之前呢，要先跟大家推荐我们频道的新系列影片，就是专门破解假新闻的假新闻即将推出第2季喽。那这次重点在于厘清那些生活周遭号称可以省钱赚钱的妙招到底有没有用，而且会舍弃以往用动画解说的方式，要由真人来开讲。这一位主持人以前从来没有跟大家见过面，到底是谁？就等到影片最后再揭晓，一定要看到最后哦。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战况僵持了好几个月之后，俄乌战争最近突然出现一连串新的发展。随着乌克兰从8月底以来发动反攻，收回大片失土，俄国总统普廷9月下旬发布了局部动员令，征召后备兵力投入作战。Для защиты нашей Родины, ее суверенитета и территориальной целостности, для обеспечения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нашего народа и людей на освобожденных территориях, считаю необходимым поддержать предложение Министерства обороны и Генерального штаба о проведении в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частичной мобилизации. 不止如此，普廷也暗示将不惜动用核武来捍卫领土完整。同时呢，遭到俄国掌控的4个乌克兰州也宣布同步举行脱乌入俄的公民投票。而这集就来看看这些大动作背后可能有什么样的用意。万一俄国战事不顺，越打越输，又可能引发什么样的效应呢？举办入俄公投、局部动员令和不排除使用核武的威胁，都在9月20号前后接连发布。那其中乌克兰4州公投，包括卢甘斯克和顿内茨克这2个在2014年俄国并吞克里米亚同时自行宣布独立建国的东部州，以及扎波利沙和赫尔松2个今年发动战争之后俄军占领的南部州。那乌东2个共和国当年独立公投就已经不被乌克兰政府和国际承认，而南部2个州，俄国除了在当地指派政府官员，还发行护照、车牌、卢布，为加入俄国而铺路。但实际上，居民并不买单，有人公然上街抗议，更有地下反抗组织发动暗杀和破坏行动。那除了正当性存疑之外，公投也可以说是赶鸭子上架。20号宣布要办，23号就马上开始投票，更别说并没有独立选举观察员到场认证。乌克兰民众甚至向外媒表示，选务人员身旁还有俄国士兵拿枪逼人投票。На вынесенный на референдуме вопрос «Вы за выход Херсонской области из состава Украины, образование Херсонской областью самостоятельного государства и вхождение его в состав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на правах субъекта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ответили «Да». 因此，当这4个州在27号以破90%投票率加上破90%的赞成票宣布入俄公投全数通过的时候，除了欧美各国不承认结果，就连土耳其、中国、印度等相对友善的国家都反应冷淡，表示应该要尊重乌克兰的主权和领土完整。而局部动员令则是要征召受过军事训练以及有相关技能的后备军人上前线。那俄国国防部长粗估需要30万人，但当地媒体分析认为人数其实并没有设上限。另外也传出有不符年龄门槛的年轻人也收到动员令，再加上不愿意为这场战争卖命的心情催化，顿时让俄国跟所有邻国的边界都涌现一波波逃兵潮。从西边的芬兰、南边的乔治亚到东边的蒙古，都有背起行囊落跑的俄国年轻人。Мобилизация объявлена сейчас частичная, но по документам она как будто бы полная. И слова президента не совпадают с тем, что на бумаге написано. И поэтому люди опасаются, которые вот стоят, что рано или поздно будет объявлена полная мобилизация, и тогда уже никто не сможет покинуть границы. 至于动用核子武器，也不是普廷第一次提到了，但是他这一次特别强调不惜动用一切武力捍卫领土完整，而且绝不是说说而已。И при угрозе территориальной целостности нашей страны, для защиты России и нашего народа мы, безусловно, используем все имеющиеся в нашем распоряжении средства. Это не блеф. 发
发布局部动员令之后，俄国国防部长宣称，目前为止，俄军有将近6000人战死，几乎是乌克兰估计5万多死的1/10。而美国国防部7月份更估计，最多可能有8万死。那不论真相如何，可以肯定的是，俄军人力绝对不足。但专家认为，动员令征召的士兵到底能发挥多大的作用，多快可以投入战场，都还是问题。But we really don't know what kind of capabilities it can produce and in what time frame. So it's a big question mark, and it's something that will play out over the coming weeks and months. 那么动员令、入俄公投以及核武威胁三者之间有什么关联呢？专家分析，公投的意义在于让这4州正式并入俄国国土，如此一来就可以名正言顺出兵防卫，甚至动用核子武器。If Ukraine then takes these areas back, they've violated Russia's territorial integrity, and all means at Russia's disposal will be deployed to counter that. So it is implicitly a sort of attempt to coerce via, raising the specter of nuclear war. Now, will Putin follow through on that is another story. 如果乌克兰投鼠忌器，不敢贸然攻打，那么俄国就可以制造所谓既成事实，就像当年吃下克里米亚半岛一样，并吞这些占领区。华府智库战略暨国际研究中心分析，这些动员的人力最大问题是训练期太短。莫斯科当局公布的时间是2星期，因此实际战力恐怕不太够。而一旦上了前线，尽管乌克兰军队也面临训练不足的问题，但毕竟握有西方先进武器的优势，就算多了30万人，俄军这边也不太可能逆转局势。所以真正的用意应该是守住俄国已经掌控的区域，把战局拖进冬天。那这么一来，苦于物价通膨、能源价格飙涨，担心花不起保暖电费的欧洲各国民众可能会要求政府赶快结束战争，而乌克兰担心失去西方后援，就有可能认赔杀出，让出占领区的主权。话又说回来，动员令也是一把双面刃。或许在北约各国民众开始失去耐心之前，俄国人就会对这场战争越来越不满了。专家提醒，对很多俄国民众来说，现在是第一次直接卷入战争。Понятно, что это будет огромный удар лично по гражданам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которые до этого с удовольствием воевали, сидя на диванах с помощью телевизора, а теперь война пришла в их дом, и поэтому совершенно по-новому они будут смотреть на эту процедуру. 目前除了数万人逃到国外拒绝配合之外，俄国各地还传出零星的反动员示威，还有西伯利亚征兵中心传出有官员遭到不满民众枪击的事件，都显示民间的反弹力道已经出现。Нету выбора. Заставляют. Не пойдешь, сядешь. А садиться я не буду. 那么问题来了，如果战争发展不如预期，乌克兰持续获得西方支援，以优势武力收复失土，而俄军节节败退，大量子弟兵牺牲，导致社会高度不满，普廷失去民意支持，那俄国会怎么样呢？关键评论网评论组编辑彭正轩认为，一旦普廷政权瓦解，俄国国力遭受重创，势必会牵动周边的地缘战略，使得高加索地区、中亚草原都出现权力真空，而中亚这边的最大受益者很可能是透过“一带一路”布局欧亚大陆好几年的中国。另一方面呢，近年来一直出手参与周边事务的土耳其也会更加积极。从站在俄国和西方之间成功协调乌克兰谷物出口，以及去年透过民族主义旗帜成立突厥国家组织的案例来看，埃尔多安会持续试图扩大土耳其的区域影响力。那彭正轩认为，如果俄国输得太惨，反而可能让美国目前的头号对手中国做大。因此，欧美各国最理想的方案恐怕是让乌克兰取得有限的胜利，而不是赶尽杀绝。最好还可以让俄国重新恢复跟西方阵营比较和谐的关系，如此一来才能够制衡中国。然而，目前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还是坚称将会收复乌克兰所有失土，而欧美的支援力道也还没有减弱。随着时节进入酷寒的冬天，俄乌战争会持续多久，写下什么样的结局，也只能继续看下去了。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
好，影片一开始提到专门破解不实讯息的又假新闻，第2季节目会有全新主持人，马上就要他出场，欢迎子涵。Hello， 大家好，谢谢威哥。没有错，接下来第2季的又假新闻会是由我来主持，请大家多多指教。好，子涵是第一次在我们要亮相嘛，要不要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那说到自我介绍呢，我觉得与其说那些很官方的，我是真的要来介绍我自己。好，请。Hello， 大家好，我是子涵，然后我是台南人，金牛座，平常非常喜欢吃东西，可以说是吃货一枚。然后我的个性呢，可能平常工作有点忙碌，是大家想象中的工作狂性格，但真的熟之后，你会发现其实我个性有点康康的啦。真的啦，这一次负责假新闻的节目你自己对假新闻的看法是什么？我觉得说到假新闻，相信大家平常应该会有这样子的经验，就是滑手机的时候看到那些咻咻咻的假资讯满天飞，就会觉得说好烦哦。有时候心里面就会想，可以不要再标题杀人了吗？或者是这些资讯要是有人可以帮我整理好，那该有多好？对，没有错。由于自己平常就很讨厌在生活中被假新闻给误导，所以干脆自己来做节目啦。好，那这个新节目呢，其实也不只是主持嘛，重点是连内容都是你负责，对不对？没有错，内容由我负责。那我们这一届的假新闻呢，会朝向大家最关心的省钱跟赚钱的议题，还有生活的迷思来做澄清，希望可以带给大家一些生活当中很实用又能保护自己权益的知识，帮助大家不被假消息给影响，轻松过上高品质生活。所以呢，接下来每周3中午12点的又假新闻，你都会看到我，记得要来哦，记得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记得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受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